最后看到的是盘点作业。盘点作业在一般正式的便利商店里面，近乎是每天都进行盘点，甚至是一天之内会盘点一次至两次。那在这里的模拟里面，我们属于说一天做一次的项目。这边各位所看到的300元是一个机会成本的概念，也就是在店里面的员工，如果在这段时间进行盘点的工作，那么他可能没有办法从事商品上架或者是结账等工作。那这部分的机会成本莫约是300元。那各位可以自由选择是否进行盘点。同样的。决策储存之后，我们完成了初步每一个项目的决策，那么就可以开始经营。在经营的跑马灯跑完之后，他会给你一张总表，告诉你在第一期的结果，总共是得到了多少的来客数，当天有多少的营业收入，是否有净利，最后剩余多少的现金，以及有多少的存货。那么，如果您认为这样子的结果相当的不错，可以进行海报的生成，将它变成图表，以图表的方式可以发送到各个你想要的社群平台，比如说 FB、Twitter 这些，通通都是可行的。如果你觉得这样子的经营成果并不是太理想，你想要继续进行下一期，则可以直接按下一期之后开始进行第二回合的决策。